兄弟们，你们见过这进气口有这么多水的没有？又拖过来辆宝马70年啊，这宝马修不完了。这个车发动机进水了，后面贴的标是740的，其实刚才我查了车架号是730的，N55的发动机。我最近跟 N52干上了，转型 N52了。我们看这个发动机有没有废掉啊？看进水之后为什么会熄火啊？进水了对发动机造成的后果严不严重啊？它这个车有点老，112年的。是你这个下一代是吧？嗯。不要启动了啊！千万不要启动。我现在先把曲子转一下，看曲子转不转得动啊！我也不知道车主有没有2次启动，我问了他，他也不告诉我。要是2次启动会怎么样？对发动机损害很大。哎呀，我转不动了我。把活塞拆开吧。车主之前车坏的时候就给我打电话了，发了个图片给我看了，在水里面。我叫他千万不要2次启动，但是不知道他有没有听我的话，或者是他跟我打电话之前已经2次启动了。一根的活塞已经拆了，上面有水啊。空气合成的麻花样的，这里面好重啊，进水了，这里面还有水渍。这活塞拆的全是湿的，二缸里面水特别多。我再看转一下，看转不转得动。完了，还是转不动，它可能2次启动了吧？又有一个被不懂姿势的害了。如果当时熄火之后，不要2次启动，水排干净，可能还有救。现在必须拆发动机了，打电话吧。Later， 现在的录发动机啊，然后拆附件就不给大家展示了。白天太忙了，我们晚上来加班录啊。录，好 ，OK， 不录了。好，下去我们俩录事。这宝马不知道老板卖不卖啊？如果老板卖的话，我这宝马买过来可以给他改新款，前后灯啊、杠啊、机盖都给他换掉。有那个改的是吧？我那个不好改。这肯定是2次启动的。来，给兄弟们看一下，好多水啊，这可以养鱼了。兄弟们，你们见过这进气口有这么多水的没有？这也是个人才开车啊，赶快给他吹一下，免得生锈了哇！哎呀，这么多啊！它是什么原因进的水？它的发动机是自吸的，这个活塞在不停地往里面吸气，这个进气口这里有水，水然后太多了，通过进气气管进来的。液体是不可以压缩的，当水进到缸里之后，活塞顶上去的时候，连杆肯定弯了。现在下班了，天色不早了。看后面。后面啥？你刚才看了。啊，没看。走吧，收工吧。 The next day， 先把上面的灰吹下，然后就来分解发动机啊。同样是 N52的发动机啊，装在3系上面就里面合死人的，装在7系上面跟新的一样，是不是张师傅？现在我们来拆解它吧。它这个由于曲轴抱死转不动啊，我们正时也对不了，只有先拆。你去办了布达拉宫没？布达拉宫外面转了一圈，里面没进去，里面进不去要预约。布达拉宫看起来好小，并没有这个钱上面那么壮观，很小一个房，就像小山包一样的。你开过去多少钱油4000多。？4000多。我们车耗油啊，1块多钱1公里啊。哎呦，好多水啊！完了，拉缸了我，就这么顶坏了这里。刚刚接掉之后啊，这个情况不容乐观了，这个位置已经卡死了。现在我们把发动机翻过来，油底壳拆掉，把活塞和连杆拿出来，看反面有什么东西受伤了。先把边上拆掉吧。2系。啊，行，继续放了吧。啊。哎呦我靠！不知不觉又晚上了，白天又干别的事去了。现在我们把那个连杆、活塞通出来，看究竟什么东西损坏了。先做个记号。这记号是干啥用的？方便装。是我原位装回。这个车保养的还是蛮好，瓦片还是蛮漂亮的，轴也很漂亮啊。我们把6个活塞全部捅出来啊。钢套那个拿起毛丝起来，都卷了一块铁起了。把那个毛丝先杀一下，打点油。我们不能让它雪上加霜，伤得更狠。
这么好的缸，看着心疼了。车保养的这么好，搞成这个样子，这是相当于人一样，平时就保养挺好的。结果出了车祸，把它们润滑一下，让它好出来一点了。隔壁老板又来调戏小师妹了。你就怕我给你变糊了是吧？不是，我不想麻烦你。不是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可以摸一下，要不要喷点东西？要没有？小师妹现在成了一朵花朵，满着蜜蜂来叮，晚上谁给我打电话？是不是？安排就完了。由于这个曲子不能转，还有2个拆不到，我们把这个大概拆开之后再拆2个。哎呀，好紧啊！哎呦，我靠！幸亏力气大。这第2缸已经拿出来了，2个弯掉了。你看这2个对比一下就很明显了。这第5缸啊，弯得更狠了。按道理说，它起火之后应该不会有这大的伤害啊，它肯定是速度很快，突然往水里冲，转速特别高。6个活塞我们全部捅出来了，然后有2个弯掉了，有2个拉缸了。这缸底肯定要弹缸。明天白天把这个卫生全部做干净之后，看需要换什么东西啊。这次损失肯定不少。Day 3. 这台机械发动机我们已经整个清洗干净了，然后受损的零件，这2根连杆活塞，我们给它买2根原厂的下线的啊。这钢铁我们也重新跟它上了套，旁了钢，全部都磨好了，所有的零件全部都清洗干净了。接着我们开始组装，先把喷嘴上上去，然后把这个油封也跟它全部换一下，先打点油。别看这个小小的气门油封啊，它蛮关键的。它如果老画了密封不严的话，就容易烧机油啊。你要请几天假呀？你说1个星期。去干嘛嘞？秘密，别瞎说。怎么听说小师妹也要请假？你们2个请假是不是约好了的呀？丁师傅，你抹油抹得蛮熟练的。往外拉长。The next day. 发现装好了，现在我们往车上装啊。小师妹还可以，你粉丝来看你，给你买水来了。专门来给我们送水的吗？专门来看你的。来看你。兄弟是哪里的？少通吃啊！兄弟你是哪里过来的？广西玉林。这是您的摄影师吗？嗯，帅哥。哦，您是摄影师。您拍的东西我感觉，超牛，蛮有才华的。本来可以靠颜值吃饭的，非要用才华吃饭，全是他拍的。小师把别人让推下，小师妹快去后面把别人让推一下，就差你点力量。来，小张来。爱屋及乌啊，喜欢我的人连我的狗都喜欢。以后给小黄抓到狱里。把小黄干掉了回去。稍微按重一点，按重一点的，落。哎，停！往前来。注意不要对住啊！掉落，慢点，好。兄弟把我狗带走吧，喜欢那么喜欢，是吗？送给你算了。我养的没你好，你看把它养的胖。这兄弟也是爱车之人了，跑到西藏跑垮了，车衣也刮破了。对，我这边记得那个中网。附件全部装好了啊，现在把油水一加就可以点火了。现在在启动啊，咋回事啊？打！哎呦呦，好响！刚刚启动冒烟正常的，让发动机运转一会啊，看有没有漏油漏水的位置啊，这么边冒一会就好了。
车已经走稳了啊，现在出去试车，顺便跟车子加个油。这个车比我那个七系年轻几岁啊，内饰都全部改了，而且也比较新。唯一就比较可惜的就是因为涉水把发动机损坏了。再次强调啊，车辆涉水的时候，一定要观察这个水的深度啊。如果没过轮胎，你就要小心了，能不过尽量不过。如果确实要过的时候，要慢速，不要猛冲。如果在水里面熄火了，千万不要二次启动。这是跟大家的一个忠告啊。